子上最大的是0.50BM巨子弹，而这是一颗20毫米反坦克步枪子弹。这些常用的子弹在它面前就是闹着玩，能发射它的是这把二战时的索洛图恩反坦克步枪。即使巴雷特也比它小了一大圈，这绝对是枪中的扛把子。它的枪身权重55公斤，长2.16米，8发弹匣供弹，使用20×138毫米子弹，单颗重量就达到150克。为了更直观了解它的大小，我们用340毫升的易拉罐进行对比，毫无疑问叫它炮弹也不为过。为了抵消它巨大的后坐力，这把枪装有一个巨大的附近簧。 这就导致一般人无法直接拉动枪栓，所以它的内部有一个链条，通过转动侧面的摇把将枪机拉回，就能安装弹匣了。有趣的是，这把枪的弹匣安装在侧面，这样更有利于从侧面瞄准目标，并且插入弹匣后第一发子弹会自动上膛。当打完最后一颗子弹后，弹匣就会自动退出。理论上，它能在100米外击穿20毫米装甲。现在我们一起来看看它的射击效果吧。首先试试这个18公斤的水桶。 巨大威力面前，水桶毫无招架之力，这样的效果并不能体现这把枪的真实威力。我们换成混凝土砖试试，看它打击防御工事的效果怎么样。 子弹直接穿透了砖块，甚至将后面的土堆都给抬了起来。这要是直接击中人体的话，效果又是怎么样呢？最后，我们用凝胶假人来进行测试，看被20毫米子弹爆头是什么感觉。 果然，反坦克步枪的威力不是盖的，假人脑袋直接原地爆炸。对于这款80多年前的老古董，看视频的你又能扛住几发呢？据说有几个精神小伙为了寻找刺激，他们在瓜龙卷风的时候出去 happy， 结果其中一个倒霉鬼被吹走的玻璃砍掉了脑袋。可现实中这种事件真的可能发生吗？为了找到这个问题的答案，刘岩组决定亲自进行砍头实验，但由于没有人愿意充当志愿者。 于是托瑞拿出了自己的核磁共振图，并参考图像对二师兄的脖子进行了整形，然后凯莉小心地将他缝合起来，在套上硅胶人头之后，一个栩栩如生的仿真脖子就做好了。由于龙卷风也要分36等，而一级龙卷风的时速为64公里，这与原随手丢出玻璃的速度相当，所以刘岩组决定用轮流飞玻璃的方式进行测试，并且用到的玻璃为住宅区常用的规格，看这样能否将人头砍下。首先上场的是凯莉，等她穿好防护面罩之后，拿起一块玻璃就对着假人飞了过去，但尴尬。 尴尬的是，不仅没有伤害到假人，还差点送走了隔壁的同事，并且在随后的十几次测试中，他都完美的避开了目标。之后通过高速相机的计算，凯莉的最高时速仅为40公里，根本达不到龙卷风的最低标准。而相比之下，格兰的技术要好很多。他不但在飞第二块玻璃时就精准命中了假人，并且最高时速达到了80公里，但并没有让假人脑袋搬家。所以实验的希望落在了托瑞身上。随着他用力一甩，玻璃以109公里的时速击中假人。 虽然这已经超过了一级龙卷风的速度，但假人脖子依然只受到了皮外伤，反而玻璃在击中目标的瞬间就炸得粉碎。显然，这样的速度并不能切断人头。那么，如果是超强龙卷风，又能否让人的脑袋搬家呢？接下来，他们重新升级了实验。 于是来到了当地的海军基地，并决定将玻璃水平安装在皮卡车上，然后通过汽车的加速来模拟龙卷风的速度，看这样能否将假人的头颅割下。但由于常见的二级龙卷风时速达到240公里，普通皮卡车根本达不到这个速度，所以他们通过动能换算得到，只要用一块更厚更大的玻璃，就能以64公里的时速达到二级龙卷风的效果。等他们安装好玻璃之后，砍头实验正式开始。随着格兰一声令下，托瑞启动皮卡车加速前进，很快时速就达到了64公里。当玻璃 接触假人的瞬间，脖子竟直接被一刀两断，但同时固定人头的支架也被撞倒在地。为了让脖子断得更加利落，刘岩组决定将车速增加到109公里，这样就能模拟超强龙卷风的效果。因此，他们重新开始了实验。而这次只听到“嘣”的一声，假人的头颅就如同割韭菜一样应声掉落。显然，在绝对速度面前，人的脖子显得不堪一击。可托瑞认为玻璃的厚度与汽车的动能影响了测试结果。 所以，为了实验的严谨性，刘岩组决定改变测试方案。于是，他们打造了一个玻璃发射装置，它能依靠电机驱动两组轮胎高速旋转，然后将玻璃以龙卷风的速度发射出去。等格兰安装好假人之后，凯莉启动了发射装置。这时，玻璃以110公里的时速飞向了目标，并瞬间让假人身首一触。所以，刮龙卷风的时候，大家千万不要出去喊。据说，如果有人对你开枪时，只要潜入水中，就能死里逃生。并且在电影《战狼》中就有这样的剧情：吴京为了消灭劫船的海盗，纵身一跃跳进了海水中。 在水下躲过枪林弹雨后，解决了所有敌人。可水的阻力真能抵挡子弹的进攻吗？刘岩组为了找到这个问题的答案，吉米从学校门口的小卖部搞来了不同威力的枪支，但由于找不到志愿者充当这些枪支的射击目标，所以吉米将自己的水晶棺改造成了3米长的水槽，而亚当则用凝胶制作了一个弹道凝胶块。因为凝胶的
的物理性质与人体组织相似，而盒子外面的塑料片能调节凝胶在水槽中的位置。之后他们将凝胶块放入水槽 2.1 米深的地方。首先进行测试的是威力最小的9毫米手枪，随着几米扣动扳机，子弹直接以290米每秒的速度射穿了凝胶。显然 2.1 米深的水是无法阻挡手枪的攻击，于是几米将距离调整到 2.5 米，结果这次子弹仅仅射入凝胶2厘米，这样的威力对人体来说只能造成皮外伤。紧接着他们更换了威力更大的霰弹枪，可由于冲击力太大，导致水槽直接炸裂了。看来水槽已经无法满足威力较大的枪支测试，于是他们将实验地点搬到了游泳池，但因为泳池的水深有限，他们只能以一定倾角的方式进行射击，这样就能在较浅的水下也能达到相同的射击距离。为此亚当将破碎的水槽改造成了滑动轨道，以便能随时调整凝胶在水中的距离。同时由于水与空气会产生折射现象，这就导致无法从上面瞄准目标，所以亚当又制作了一个激光瞄准器，然后他们将凝胶和滑道放入了泳池，并且把射击倾角调整成23度。等一切准备做好之后，他们开始了射击实验。吉米首先用霰弹枪对水下 4.5 米的凝胶进行了射击，可当吉米扣动扳机时，子弹却没有击中凝胶，反而落在了水下3米远的地方。于是他们将凝胶块滑至子弹落地的位置，然后再次进行了测试，但子弹依然没能击中目标。最后直到将距离缩短到了 2.4 米，子弹才终于射进了凝胶块。这就说明人只要跳进水中 2.4 米就能躲避霰弹枪的攻击，但如果对方以23度夹角射击，那么只要潜入水下 1.2 米就能死里逃生了。紧接着吉米拿出 M1 加兰德步枪开始测试，而这把枪的出膛速度达到了850米每秒，能轻松击穿7厘米的防弹玻璃。尽管开枪时溅起的水花更多，可子弹却没能击中水下的凝胶块，反而在接触水面的一瞬间就变成了碎片。随后他们将距离缩短至 0.6 米，虽然这次子弹成功击中了凝胶块，但也只是射入10公分，这样的伤害对大家来说也只是擦破皮，可见水能对子弹产生巨大的阻力。实验的最后，吉米拿出了威力最大的巴雷特狙击步枪，而它的出膛速度高达920米.50的超大子弹更是被称为人间大炮，可如此恐怖的武器又能对水下目标造成多大伤害呢？ 3, 2, 1。然而当亚当检查现场时，却发现这次子弹再次变成了碎片，并且碎片落在了 0.9 米远的位置。所以如果坏人用巴雷特以23度夹角射击，只要躲在水下35厘米就能安全逃生了。据说当你在下雨天开敞篷车时，只要车速足够快，驾驶座就不会被打湿，因为当汽车达到一定速度，雨水就不会落入车内。可这样的说法究竟正确吗？为了找到这个问题的答案，留言组决定在用超跑实验之前先进行小型测试。于是亚当将跑车模型安装在了支架上，然后用鼓风机来模拟开车的效果，而吉米将在汽车的上方喷洒雨水，看在不同风速下汽车被淋湿的情况。同时为了能在实验中更清晰地观察雨滴，他们在水中加入了蓝色墨水。首先测试的是车辆静止状态下的情况，雨水垂直滴落将车内全部淋湿。随后亚当将风速设置成24公里每小时，这时落入车内的雨水明显小了很多。紧接着他们模拟了48公里的时速，而这次驾驶舱上方出现了气泡屏障，并且有效阻止了大部分雨滴的进入，似乎留言是有一定可信度的，但测试和实际情况有很大区别。那么在大型实验中，结果又会不会不一样呢？下面留言组从58同城买来一辆二手超跑，并决定用它进行大规模测试，但在潮湿路面飙车可能会造成轮胎抓地力下降，而为避免出现车毁人亡的惨象，留言组邀请了专业教练进行车技培训，以便应对可能发生的失控情况。由于两人都是名副其实的老司机，所以在经过短暂的训练之后，他们都能熟练控制跑车完成各种动作。为了准确对比不同速度下落入车内雨量的多少，吉米将卫生纸贴在深色的底板上，一旦有雨水滴在上面就会显示底板的颜色，这样就能判断车内淋雨的情况了。接下来他们来到了实验场地，可急速行驶的敞篷车真能避开雨水吗？但因为当时的天气非常晴朗，于是他们用钢管打造了两个降雨装置，而每个装置配有6个洒水喷嘴，同时他们能在一分钟之内倾泻 5.5 吨水，这就相当于每小时50毫升的降雨量。接下来他们将吸水的保护套安装在跑车内，以避免损坏汽车后需要打腰子赔偿。然后亚当把测试雨量的板子固定好，等一切准备就绪之后，教练率先驾驶超跑进行了高速测试，看在暴雨环境下是否会打滑失控。当他以190公里的时速穿过潮湿路面时，汽车瞬间出现了漂移现象，并且车身旋转了450度才停了下来。显然实验具有一定危险性，这让吉米心中打起了退堂鼓，但在亚当的逼迫下还是硬着头皮开始了测试。首先他进行了在雨中关闭车棚的对照实验，看这样是否会淋雨更少。可等车棚完全关闭时，座椅上的纸已经全部湿透，那在高速行驶状态下淋雨会不会更少呢？随后吉米重新驾驶跑车以110公里的时速穿过降雨区，这时汽车并没有打滑现象，并且雨水在前挡玻璃上形成了一层屏障，
而纸板也只有上方小部分被淋湿。为了得到更准确的实验结果，最终他们将车速提高到145公里每小时。这次头顶的气泡效果更加明显，同时纸板几乎完全是干燥的，可见提高敞篷车的速度确实能避免被雨淋湿，但在雨天高速行驶可能会造成更严重的事故，所以大家在购车时还是不要选择敞篷的，不然开出去遇到下雨天就尴尬了。